我已经办妥了，手脚可干净，。抄李家！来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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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本事滚！苏醒！李崇光，
我敢说自己是无辜的，天地良心，我敢说我爹是无辜的，可还不是被你给逼死？我要不要跟你算账？算账！算账！算账！住嘴！本案与你们无关，官府是来缉拿李崇光的，你与他扯了个弥天大谎，来包庇罪犯。 李崇光勾结乱党，证据确凿。这是不是证据？这是不是你写的？你刚刚写的保证都可以不算数，你还是不是人？放肆！还有没有国法了？国法！给我拿下！老狐狸懂吗？听我的！准备开干！还有一句话。 国不治有民，民就不治有国。铁大人，你知道这句话是谁说的吗？慈禧太后老佛爷说的，专门告诫你这种官逼民反的人。老太后说的对。 不要官逼民反！来人呐，把嫌犯李崇光、欧树印一块打下！你们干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杀人吧！你们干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住手！ 本官一时未到，何以闹成这个样子？你这不是公然以官欺商、官逼民反吗？欧兆新，你从哪个犄角旮旯里跑出来？一个缩头贪官，也不看看自己是谁，竟然敢管起本官捉拿乱党来了！铁大人，什么叫缩头贪官？ 本官是朝廷正式任命的堂堂二品大员，统摄广东一省行政军事司法。你要从本官辖区抓人，必须得到本官的许可。我没看到一个乱党，反看到广州将军公然地践踏大清律法。 妨害朝廷新政，短短一个时辰，你就逼死了广东商会会长，还要拿下制造局总办和诸位股东，真是岂有此理！我要为民做主。对，为民做主。 少白，你也有份儿，我还没有找你算账呢，你倒跑到这儿叫嚣来了。铁大人，你是不是想抓谁，就说谁放走了秦少白呀？大人，方老头忽然死了。 欧兆新，你杀人灭口，你够胆！可是你别忘了。
本官还是独角乱党之钦差大臣，对李崇光之流可以先斩后奏，就敢挡路障，无论是谁，一并拿下。敢！ 赵新兄，铁山兄，稳住，稳住！你们二位是朝廷的中流砥柱，啊，怎么能够同室操戈，兄弟戏强啊？不堂大人，不堂大人！哎，不要说了，不要争了，这中间肯定有误会。怎么断，慢慢断，一切听上面的。 既不能放走奸贼，也不能伤及无辜的商民嘛。我们做官的也要体会圣意，爱民如子啊。哎，这样吧，李玉堂的遗体暂时送回家，好生安葬；制造局暂时封存，李崇光就地看管。 整件今天发生的事情，二位大人各自上奏朝廷，老夫也剧情上奏，我们三个各奏各的，等着朝廷的旨意。你们看如何呀？那李崇光又谁来？当然由老夫找人看管，啊，你们放心啊，各位上身也请放心。 啊，我不会让他走，更不会让他死。那二位大人，我这样劝的话，你们要是还不听，我就没办法了。我当然听老大人的。铁某，听捕堂大人的。捕堂大人，昆臣。 你也走。来人呐，！把李崇光看管起来。朝廷下旨之前，任何人不得探视。是，走。李总办，请吧。
什么意思啊？制造局不办了？娘，儿子有办法，等我办好了之后，我细细讲给您听。现在讲，我怕讲不清楚。 你为什么不去救崇光？奶奶，刚才不是跟您说了吗？崇光现在被布堂大人看管，连欧府台都不让见。欧府台是谁？你是谁？你是李家的长子长孙，是崇光的兄长。你不去救他。 谁去救他？我当然要救，这回事情已经捅到天上去了。那就去天上去救。这是我在汇丰的存折和印章，一共40万。
到天上去打点，救出重光。不救出重光，你就别回来。等等，你告诉我，七夕唱歌坟里，你告诉商会曾八爷，告诉总督大人，也告诉所有你见到的人，告诉他们，我老太太说了，我孙子一天不回来，我就一天不葬我自己的儿子。到了头七，我孙子还不回来，我就抬着我儿子的尸首到总督衙门门口，我也死在那里。听见了没有？听见了。奶奶，奶奶，你还有什么嘱咐？去吧。娘，娘，您保重。您老要保重自己的身子，千万不要伤心过度啊。你们都出去吧。玉堂，我的儿子，我的儿子，我的儿子，儿子。儿子啊，我的儿子啊，儿子。我说句实话，
说一句，这织造局交由总督查封，好些项目落在他手里，这账本上的账可就都得变了。那又有什么办法？不给总督面子，我能保持中立吗？这次就查欧兆新一个。可是大人，你给了总督这个面子，你就能保证他不帮那个欧老儿说话吗？他们毕竟多年同僚，沆瀣一气的。好，有什么话都说出来。 哥，纯贤亲王侧福晋那里，咱们是不是该打点一下？他毕竟是摄政王的亲娘，只要他跟摄政王念叨两句，肯定会起作用。胡扯！事实俱在，黑白分明。我铁山忠肝义胆，保的是他摄政王，难道还有走这条路吗？简直胡扯！哥，你难道还没看明白吗？咱们来广州的这些日子里。 说好了还得放，煮熟了都能飞，这假的就是都变成真的呀！不就是因为那总督站在欧老二那边吗？这一次咱们要是再办不到欧老二，说的是大清的皇朝，他摄政王还不明白吗？大哥，可哥的心血不是全都白费了吗？ 你看看今天那帮商人的嘴脸，一个个恨不得立刻赶咱们走，就连欧老二都敢带兵跟咱们闹了。咱们不能再前功尽弃了，大哥。再说了，侧福晋是大哥的表姑，咱们这可是近亲戚之谊啊，跟他欧老二行贿王法，那是不能相提并论的呀。上次侧福晋过大寿，大哥不就没送礼吗？可是这回。 可这回到了刀眼上了呀，大哥！账上还有多少钱？还剩下5200多两了。事关成败，在此一战，我们留200，其他的都给他们。
圣旨到，臣等接旨。自特授礼部侍郎穆尔查富奇为钦差大臣，全权处理华南制造局官民纠纷及贼囚脱逃案，望尔据实查证，妥善处理，不负圣意，钦此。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哎呀，还是南方好啊！是。傅大人，能不能给我们讲讲圣意呀？哦，这摄政王可说了，广东首富都能给逼死了，草民还能够不造反？铁山办事太操切，三位前辈，我啊是个毛头小子，也不怕你们笑话我话太糙。你说这屎都快拉裤裆子里头了，你们怎么还净挑茅坑呢？哎呀，这话糙，他理儿不糙啊。铁某还是没打听明白。铁大人，我最佩服的就是您。您的事儿我都听说过，光绪15年的武状元，德意志、法兰西、英吉利，您都去过，跟那些乱党干仗，那更是没得说，一个字儿，猛。可当今朝廷要的，也就是一个字儿，稳。稳当的稳。啊，对对。怎么稳啊？去大去小。对对对。去粗存精。掐根保尖儿。啊。这人都死了，还查他是不是乱党，有什么劲？不就图个抄家吗？可现在是新政了，不行抄家了啊！洋人老说咱们野蛮，那是放屁。咱得让他们知道，那是在胡说八道。可秦少白不是跑了吗？秦少白跑了，那就抓秦少白呀！哎，对了，秦少白抓着没有？回大人，踪迹全无，不知生死，这不就结了吗？关键得抓秦少白。按我那意思呀，抓着他直接就给他咔嚓喽。你不抓秦少白，净抓俩商人不放，还揪得不清不楚，弄得鸡飞狗跳。你说自己人都打起来了，这不让草民看笑话吗？铁大人，他一商人，他能蹦得多高啊？您要是不信他，哎，您就拿这枪看着他，可他铲出来的枪子儿是不是咱大清的呀？啊，瞧瞧，多棒！这比汉阳铲的可棒多了。哎呀，可这制造局他一停半个月，这少产多少枪子儿？这账算过没有？啊？算谁的？傅大人，经国之才，句句至理。哎，别！哎呦，别！欧大人，您可别捧我，您捧我呢，这是害我。欧大人，您可是老江湖了啊！我听说您光绪11年就入了汉，老太后留您在北京，您都不肯，是吧？为什么呀？广州好呀，天儿暖和，油水多，油水肥，可您也别推过了啊！还有啊。我听说
您就一位千金。啊，是是。您说您怎么不多生几个呀？啊，您多生几个千金，这省港的首富们不都得让您笼络住了？盛宣怀他算个什么东西？哎，我这是说笑啊，你别在意，别在意。哎呀，说正经事儿吧，欧巡抚，您的意见啊，顶重要。大人，当务之急是让制造局要加紧生产，哎，既往不咎。加强防范，不知我理解的对不对呀？这话呀，从您嘴里说出来，那可直接就是条文了。铁大人，你说呢？大人的意思是用回原套人马，若有不轨，立刻斩首。蒙，欧大人，您说呢？